世界最高耐力的比赛超级马拉松百公里赛事周日在墨西哥铜峡谷举行。这场比赛由塔拉胡马拉族人创办，由于必须适应海拔和周围峡谷的气候，因此非常考验精神和体力。一些本土选手只穿着凉鞋就上场，有些甚至是赤脚，让国际选手大感惊讶。